窗外这一道光线真的很冷。在世勋最后站到了新加坡，充分的与齐家马清唱，背对背拥抱和稻香。爱情来不及变老，葬送在风波的晚上，我们背对背拥抱，真话都这圈子乱乱绕，只是想要我知道，只是想要你知道，爱的简单。走，那你笑着是唯一的城堡，为人稻香的人齐齐奔跑，为人笑，小时候的梦我知道，不要不然以后重来吃一道泡水真的很难。Sorry， 忘词了，抱歉。与其不小心忘词的反应让粉丝直呼好可爱，而舒华剪短的头发也首次公开亮相。爱的最后一场演唱会依旧给了 Neverland 满满的惊喜。完全乐超群报道。